带越南岳父岳母、老婆3姨姐去上海外滩看夜景，坐轮船是什么样的体验？大家好，我是小松，旁边是小松的老婆老丈人、丈母娘、3姨姐，他们是越南人。大家好，这一次我们来到上海，白天去了上海中心大厦，还没有看到上海的夜景，今天带他们去体验一下。小松也是第一次去，也是体验一下。这样。这里走出去啊，就到外滩了。白天我们拍照的地方。这好近啊！这就是南京路步行街啊。白天我们走过，你记得吗？晚上是不是灯光更漂亮？妈妈，白天跟晚上有什么区别？白天你好看，晚上更好看，因为晚上有很多灯。你跟妈妈说，今天中午我们拍照的是那个地方，等一下我们去看，看是什么样子啊？早上妈妈在那里拍很漂亮，是吧？晚上带妈妈去看那里，看着有什么样的感觉？我也是什么样的感觉？晚上没有太阳。对，晚上没太阳。这样，在安沛省会排队买手机吗？没有，不可能有，不可能有。回来也没有。这边都排队买手机。这个是什么？知道吗？华为是中国的手机。对。这个弄出来是吧？对。这人多呀，不要给爸妈搞丢脸。不要走丢了。走丢了，不知道去哪里。在这里一个人走，你怕不怕？一个人去不了。一个人去不了。也不会。爸爸老是这样。太漂亮了，然后站起来碰到一个人了。真的人多啊！等一下你就知道今天白天的多好看了。这样的话走不了。爸爸，轰上，不怕。白天有这么多，晚上谁都想去看夜景外滩，太多人了。姐姐，白天跟晚上比哪个好？晚上。太漂亮了，真的。我们还没走出去。那里还有星星。然后一起换颜色的，换对，一直换颜色哦。和平饭店。我一直在晚上看到今天才能去看到。今天才能看到。哇，这里拍照也很多啊，这里。对，我们先去码头，接走，等下来拍。这个太震撼了，小钟也是第一次来，现场也是人山人海啊。今天晚上拍照很赶巴士啊，这里。好漂亮哦！哇，不只是爸爸妈妈觉得好，这里好看，这里好看。这还是真花，这个。你奶nhớ mãi không bao giờ quên。妈妈说妈妈能来这里上海的地方，妈妈永远记得，不会忘掉的，太漂亮了。真的好看，不止是你觉得好看，我们都觉得好看，真的。真的很漂亮，这个居多少次1件是100次都觉得很好看。以后带情缘来，带大姐来。妈妈说大姐晕车走不了。大姐还比妈妈晕车的很。真的。对。感觉kiểu mình đang sống ở như kiểu đang ở mơ chứ không phải là thật。现在妈妈去的这个就是在像梦一样，就不相信这是真的走。你不要妈妈了吗？太漂亮了，我叫妈妈了。叫妈妈了。快，我们跑快一点，我们坐顶上去。注意脚下安全，注意脚下安全。
这个距离更近啊！越来越近了，太好看了！球球，快去占位置上面。这边好看一点，妈妈那里好看一点。今天就我们早上就在那上面。对，早上我们对，早上我们就到那里。对。哇，三姐一直拍照。妈妈说从来没看过这个，真的站在这里，站在转看了外滩，太漂亮了。不说你们觉得漂亮，我都觉得好漂亮啊，真的。好漂亮！哎，我爱上海，太漂亮了。妈妈说哪个地方都好看，阿姨都不用穿衣服了，都要拍照了，都能照上了。Lần sau mà ước mơ đi nữa không? Sung 爸爸的感想说，真的没有想到能来上海。太漂亮了，三娘喜不喜欢？我爱上海。三姐是不是来这里拍照很喜欢？三姐啊，是不是拍照都满手机了？给爸爸妈妈拍照了没有？拍满了，都拍满。我妹就给满远着。满远着了。哎呀，太幸福了，能来到上海这么漂亮的地方。我说这里怎么红灯这么漂亮？哪个地方都有红灯。哦，这个船这么大，妈妈说不想下来了。我们现在是下船了，妈妈说要跟爸爸一起走，不然人太多了，怕弄丢了。妈妈也不想下来。妈妈说在这里的话，能在一个晚上到明天早上回都没关系的，太漂亮了。妈妈说妈妈今晚不想回去了。快点về gặt lúa， 回去打谷子。三姐也要回去打谷子。我们都是第一次来外滩，也是第一次坐船的。我爸爸妈妈说下船了，上面刚刚我们走过去还没看这么清楚，越看上海外滩越漂亮啊。妈妈说。妈妈今天走一天，然后坐这里累，真的累，但是上海太漂亮了，不想回去了。我们真的能来到上海，真的很荣幸。这一路走来到，只要来到丰海，有哥哥、叔叔和哥哥都是一直招待舅舅离家，真心感谢大家。爸爸妈妈来这里就像海叔说这梦想一样，就我们太开心了，能来到这里。我们明天就要走了。买回地的，对，妈妈想回去吗？我背后。对。妈妈不想回去啊。我也不想回去，我也不想回去了。太漂亮了。要回去，妈妈要回去打谷子。爸爸说明天又去别的地方了吗？明天对，爸爸还想在这里吗？我在之后。哦。讲。爸爸还想在上海啊？不，我们明天要走了，哇。买回地的。OK。感谢大家的支持及观看，帮我们点点赞、点点关注。上海再见。对，上海再见了。上海再见。